娱乐通天下，娱乐乐翻天，欢迎来到 Top 最娱乐，我是小瑞，姐就是女王，拜托了。冰箱杨天真曝光择偶标准，直接笑翻虞书欣。杨天真是个什么女人？她比明星还火的经纪人，只要经她手的艺人，在短期之内都能够得到巨大的商业价值。众多周知，范冰冰就是她带出来的，曾自称是全中国最好的经纪人，并向大家证实了胖女孩也能成功出圈。最新一期的拜托了冰箱便邀请了她与虞书欣来做客，会发生怎样有趣的事呢？巧的是，杨天真既然与虞书欣撞色了，何炅都以为他们两个有剧本呢，确实是个小巧合。不过两个人都打扮得很漂亮，杨天真就应该是胖女孩的代表，谁说胖女孩就不美丽了？生活中还有很多的人说胖女孩穿再怎么漂亮的衣服都还是丑，凭什么呢？一个人漂不漂亮完全不取决于外表，只要自己觉得穿得舒服就怎么来，没必要在乎别人的看法。杨天真就是一个很好的代表。节目中她也表示道，姐就是女王，确实做自己的主人，不用在乎他人的看法，才是为自己而活着。他还称自己不再做经纪人时，就要开始打造属于自己品牌的国际大码女装。他希望把自己的自信带给更多的肥胖女生，让她们从心底里由衷而发，我很漂亮，爱自己，永远不要嫌多哦。众多周知，他在工作上是一个更加霸气的人。对待工作，他形容道，理性、严谨、斩钉截铁，不可动摇的。在他看来，工作放在了首要位置，即使停下工作休息期间，他都要给自己找事情做，不能停下来。他表示一旦停下来，内心就会非常不安，所以从来都没有过真的给自己放假。而王嘉尔对此很震惊，他和杨天真的观点不一样，他认为平常工作很辛苦，总该要给自己一点放松的时间，要是把生活安排得太满的话，自己就会吃不消。确实，我们不是个机器人，需要休息和调整的时候，常年无休容易把自己给累垮。对杨天真来说，虽然放假也把行程安排得满满的，但她不觉得累，反而是很享受。生活累不累不取决于行程满不满，只需要过得舒服就可以了，并不是每个人都适合放松。要是放松对他来说会感到心慌，那还不如工作来的幸福。此次杨天真带来的冰箱很例外，直接搬到了客厅，而无论是外形还是颜色都非常的引人注目。何炅疑惑地问道，这冰箱这么小，为什么买它？那当然是颜值，杨天真看中的东西是以颜值为第一首要，只要好看就行，至于小不小装不装得了他不在乎。看来杨天真也是一个颜值控，对于好看的可爱的东西根本没有抵抗力。其实这是很多女生共同的特点。旁边的虞书欣也回应到，她选东西也是看颜值的，在女生的想法中，这个东西好不好用，实不实用都抵不过它太好看了。东西首先要让自己看着顺眼，才会有心情去用。那对于择偶标准呢，也是看颜值吗？虞书欣便忍不住好奇地问了杨天真，答案在意料之内，也在意料之外。没想到这么有想法的杨天真，择偶标准也是如此简单，聪明、有趣、帅，大家都以为他的要求会很高，所以至今才没有结婚。谁能知道选东西看颜值，选人也是看颜值，草率了。对于吃，杨天真可是绝不敷衍的。带了自己的冰箱来后，怕不够吃，还外带了小龙虾等美食。虽然自己很爱吃，但是在家却很少做饭。曾经待了2年的家，才发现厨房有洗碗机，不是吧？还是自己的家吗？连有洗碗机都不知道。巧的是，何炅也发生过类似的事，但他更离谱，5年了才发现，明星到底是有多忙呢？忙到连自己家里有什么都不知道，5年那真的是有些说不过去了。要不是朋友去何炅家烘焙，都不知何时才能发现自己家有洗碗机了。按照普通人的逻辑来想，这都是不可能存在的事。还有更奇葩的呢，王嘉尔居然不准在家里开火，甚至是连点外卖都不可以，可谓是拒绝一切的意味啊。那观众们就想问了，在家是怎么吃饭的？难道吃饭都是在外头吃的？不得不说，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癖好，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生活方式。王嘉尔要做一个精致的男孩子，拒绝意味，而杨天真对于吃更有自己的态度。他表示生活要做自己，自己想吃什么就吃什么。他还假设，要是与朋友一起出去游玩，朋友要去的那家餐厅他不想去吃，就会让朋友们去吃。
而自己一个人坚持去想去的餐厅吃。要知道，杨天真不仅对吃的不将就，对自己的生活更是不将就，一切都是以自己出发，难道这是自私？何炅便疑惑地问他，是一个自私的人，还是一个无私的人？他说道，一个人只想着自己，那就是自私；只为他人着想的话，自己就会很委屈，两种都活得不开心。相比之下，他要做一个先让自己舒服，再让别人舒服的人，这样对谁都好。他的想法挺对的，在与朋友相处的过程中太自私的话，就会伤害到他人；而要是一味的为他人着想，最后的不开心与委屈就会落在自己身上。找到平衡才是最重要的。就像杨天真所说，我们要在已知死亡的前提下去体验完整的人生。人生因为一个个体验感而变得丰富，没必要太过于纠结是做一个怎样的人，能够做到让自己舒服的同时又让别人舒服就已经很不错了。太过于纠结烦恼的始终是自己，还是以体验感为开心的前提条件下生活是最快乐的。杨天真是一个胖女孩，而减肥这件事对于所有的胖女孩来说都会无时无刻环绕在脑子里。但是杨天真的看法来说，学会放弃一些已知做不到的事，自己才会真正的快乐。减肥运动有些人来说带来快乐，但若是不快乐却只有痛苦，那就放过自己，不要太勉强，不勉强自己做不擅长的事，将那些时间和注意力放到自己认为值得的地方去。人的一生时间和精力都是有限的，我们要合理有效地利用自己的精力，不要浪费在没有必要的事情身上，才能够增强自己对生活的体验感。其实杨天真不过也就30几岁，无论是对工作、生活还是为人处事都能够想得那么通透，也确实是挺不可思议的。按他的道理来讲，人生并没有什么不可以解决的事情，只要有心去解决，困难根本不算是困难。有些人年轻的时候根本没有办法想通一些事情，而到了年纪稍长的时候才会发现遗憾。就连何炅都有自己的无解问题。何炅常年忙于自己的工作，年轻的时候一心只想着事业，根本没有时间回去看望父母。他自己也表示，到现在对他来说就是一种遗憾。有很多的年轻人都会有像何炅一样有这种无解的问题，在事业刚起步的阶段，总会面临家庭和事业的平衡难题。人生很长，但陪伴父母的时间真的有限。杨天真很早就明白了这一点，所以工作再忙的时候也会愿意花时间去陪伴父母，帮父母创造更多可能性的环境。给予的并不是物质生活，而是他们温柔的余生。在杨天真的身上，我们不仅看到了姐就是女王的霸气，更有对生活、工作及人生观的独特见解。她活出了不一样的精彩，这就是她人生精彩的地方。每个人或多或少都要为自己而活着，就像杨天真一样。你以为她天真吗？她并不天真，很多事情想得比大家都通透。本期节目就先到这儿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大家觉得还行的话，帮忙在头像旁边点个订阅，点个赞，支持一下吧，谢谢大家。